ゃあ射撃目指せよ。どうしてどうして、もう指挥官かっこいい。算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国军哈，各位弟兄们啊，大家好。我过去也当兵期间哈，有很多的不方便，尤其是在外岛，一方面要捍卫中华民国，因为坚实的国防力量是台湾整个中华民国哈要发展经济。要社会要安居乐业最重要的部分，所以由于你们有你们在马祖地区哈、来防卫中华民国啊、在这边我代表中华民国政府跟人民呢来向大家表达感谢。我也知道非常多的士官兵啊是从扁岛就从台湾过来的，那由于这边距离台湾扁岛比较远啊、比如说坐船要十几个小时，如果要回家一趟的话，会在这边啊非常的辛苦，对各位的辛苦，在这边表示慰勉之意。那在国家是大家的了哈，那各位的辛苦，大家拜了，谢谢。要不要拍？这边拍呀、如果说出来，他们没拍。好。对，好。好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进。来，我们关闭口罩一下，我们退一点，好。各位长官，一起来，一起来。进。好，好的，请看这边哈。好，对，很好，好，好，再来一张哈。欢迎长队，好，三二一。好，我们是不是有一个手势是吧？对，兄弟是不是有一个手势？一二，好，预备，开始，好，开始。再一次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好 ，OK， 好，再一次，一二三，耶！好，谢谢。